周师傅你好，这种锂电角磨机之前体验过吗？之前听说过，但是没怎么体验过。那对于锂电角磨机购买的顾虑有哪些？对这个东西就相对来说，一个比较贵，一个就怕不耐用，然后还有一个就是电池怕它不够用。明白。那我们等一下体验一下，看看您的顾虑啊，在这台机器上能不能得到一些体现？行。啊，周师傅辛苦了。这个今天上午用了差不多有3个多小时时间啊。我记得在体验之前，您跟我说这个购买锂电角磨机有几个顾虑啊。第一个是这个功率，对吧？力气不够大。那体验下来感觉如何呢？总体来说还是可以的，比我预期想象中的要好很多。插电呢，它毕竟是功率要大一点，这种功率相对来说肯定会小一点，它有可能会用力过猛，会给它压爆死。你使用的过程中有压死过吗？有压死过，但是要压死它已经很费力了，已经比较费力了。插电的无论如何是压不死的，对，插电的你无论如何都压不死。那实际体验其实还是有一些差别，就是说它整体使用起来已经差别不大，但是从这个转距上面可能还会小一点点，对吧？对，它转速各个方面都已经达到理想预期。那刚刚说第二点是这个电池耐用不耐用，那体验下来感觉如何呢？还行吧，总体来说，正常外面安装有2块电池的话，基本上也不会影响。在外面安装的话，可能长时间使用的话，正常1块电池可能用得到半天也有可能。对，就是咱们这边的铁艺加工好，然后到客户现场去做安装，去做修补。安装的时候这个修补会更加方便，因为那时候这个电线不好搭，对吧？对，没有电源。对。然后厂内使用的话，其实还是这个插电的更方便，经济性也会更高一些，对吧？对。毕竟那个角磨机也更便宜一些，对吧？没错。那提到价格，你觉得这台角磨机如果卖到多少价格，你觉得能接受它呢？800块钱左右吧。800块钱，再高的话就可能接受不了。你说这个800块钱，我已经蛮意外，我觉得这个接受度还是蛮高的。800块钱在很多工人其实已经比较难接受了。那除了这个价格，还有其他的体验，比如说这手感感觉如何呢？手感还是可以的，因为这个手柄这里比较细嘛。就这个地方比那种插电角磨机要更细一些，是吧？对。插电角磨机这个地方是电机，这个锂电的电机是在这里，它电机更小一点。然后重量上面呢？重量上面的话是差不多的，加了个电池的重量，相对来说会比那个偏重一点点，比那个插电要重一些。对，多了1块电池。对，那这个电池这个位置它影响你干活吗？作业？不怎么影响，因为我们正常使用是前面使用嘛，后面的话一般没功率。前面低一些，后边高一些，所以后边不太影响。这里都是在怀里，不太影响。对。明白。那发热呢？是用了3个多小时，发热感觉严重吗？发热还是多少有一点的，用了这么长时间，多多少少会有一点热量。其实正常使用已经跟交流电差不多了，打磨下面就是这个转速上面，你觉得跟交流电也是差不太多的，是吧？差不太多了。我看你们平时使用的时候，这个副手柄用的不太多，是吧？我们用的少，两只手握着这个手柄啊。我们这个安全使用上面的话，一般还是建议这个握一下这个副手柄，因为它把控能力会更强一些。但是我觉得师傅其他的防护多少还是比我见到的其他工人更好的，比如说口罩啊、这个护目镜啊，虽然这个不是标准的护目镜，但是我觉得还是有防护意识的。也希望您的这个后续的工作当中啊，还是多注意自己的这个安全，毕竟角磨机还是蛮危险的一个工具。是的，是应该要注意，因为这个东西还是存在一定危险系数的。那这个角磨机我们最后啊，如果给它打一个分数的话，你愿意打几分呢？8分吧。8分，丢的那2分在哪里呢？丢的那2分怎么说呢？一个是如果在工厂使用的话就频繁换电池，不停的更换，没有那么方便。在工厂里边，但是如果在室外的话，应该这1分就不应该丢了，对吧？如果正常使用的话，我们插电的角磨机它是不可能爆死的。就是说它的功率跟插电的相比，还是多少还是会有一点欠缺的。但是这种的话，实际使用的话其实是足够，但是对，真要是硬比起来，还是有一点欠缺的，对吧？对。明白。好，还谢周师傅，谢谢周师傅。周师傅的总结非常的中肯，锂电工具的续航焦虑肯定是有的，但只要找准合适场景，神器那还是妥妥的神器。这台细手柄的新品角磨机，后续我们会继续体验送接，欢迎大家持续关注。今天的工厂之旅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